各位网友，各位同胞，大家好，我是老槟榔，欢迎来到迷途阵线。那么我们接着来关注国际和地区局势。那么普京总统指控台湾挑起乌克兰式危机啊，那么这个等于说是在帮助中国啊在撑腰，以及呢这个也在武统催温啊，那么也是提醒中国啊要解决掉这个台湾问题了啊，不要搞假议题啊，不要忽悠人民群众。当然了，我相信党和国家是不会忽悠的，而是说呢，台湾呢已经是我们的这个浸在就摁在这个瓮里面的这只甲鱼，川普他要敢跳敢牛逼啊，那么我们呢这个直接就把台湾给直接给烹了啊，就这么简单。不然的话，你这个部队确实，你说你做对台作战部队，那习近平必须要到部队里亲自去看。你这么，你和空降兵、火箭军、你海军陆战队啊，你福建武警啊，还有你这个南京军区司令部，对吧？整个他的这些年的这个围绕的这个部队的这个视察啊，基本上全都是这个啊，这个围绕的台海这个地方做准备的。对啊，我给你们时间去搞训练，我给你们时间去采购装备，我给你们时间去适应新装备、新式武器。那么你们要让我看到训练成果。啊，其实很多网友在你们以前在外部是看不到的，我们以前在这种内部是可以看得到的啊。像中央军委，像中央的这些政治局常委，他们有的时候啊会经常就是说坐一个小巴去看什么武警雪豹突击队在现场搞的那个军事演习啊，或者说有些这个解放军中央军委主席就是说看解放军的一些啊特种作战啊城市作战，就是说。有很多的军事演习，你在电视上面看上去那个什么红蓝对抗，其实有很多时候是由中央军委主席亲自在现场观看的、观摩的。而且就是说，习近平他当国家主席以后呢，军委主席以后呢，有一个特点，就是说这个飞机，比如他从那个怎么到了这个新疆去，飞机比如进入到那个瓦剌昆仑山口飞进来以后，那是我们最西端飞进来以后。马上比如说拉一个电话，就是说命令下达到南部战区，比如说你在海南这个地方的士兵突然之间就给你搞个拉链，啪，就是你马上就是说我比如说我你马上飞机给我飞过来啊，马上部队就投送过来到沙漠里面来搞训练，对吧？那么你南方的这些这种北方的士兵，比如说你东北的士兵，你是适用于这个雪地极地作战的啊，这种北部寒冷地区作战的，把你啪压着就是飞机或者飞进来，马上就给你拉到海南，啊，到那边去搞那个军事演习，都是这样的。他这个习近平是非常喜欢拉练部队的，就是他比如出国访问出国前去，对吧？也哪个国家或者回来之后，马上在飞机上面就直接就拉部队就拉出来，直接就开始拉了，就拉练了。啊，你比如你东部战区马上就，对吧？一下子拉到这个什么内蒙古去了，到这个地方搞这个演训了，所以他是非常看重部队的这个打仗能力的。就是他上台以后呢，部队里面搞卫生，就平时像我们那时候当兵，胡温时代，对吧？这个郭伯雄、徐才厚的那个时代，我们那时候当兵，天天就是搞卫生，天天就是搞官样文章，天天他妈就做表面工作啊，天天他妈逼吃吃喝喝、吹吹拍拍。啊，就搞这一套东西啊，这个拍领导人马屁，就天天就是送礼弄钞票，整天就是搞这些事情啊。训练呢也搞，只是说比如说有些连队他是很多人都不想去，因为听说那个连队搞训练非常艰苦，很多人都吓得都不敢去啊。你说这样的氛围能好吗？到习近平上来以后，就是说每天早上起来5公里啊，武装越野，哪怕你武警部队你也要搞，对吧？身上就是背着轻装啊，我们就跑，每天早上起来，你想想看，叫你早上起来6点钟起来，先他妈的跑一个半小时的5公里，你受得了吗？对不对？你肚子里还是饿的，还是饿的，这个咕咕叫，一个晚上下来了，还有的时候站岗站下来了，马上就给你拉个五公里，啊，哇，是很辛苦的，啊，所以说呢，这个他是更加，我觉得部队回归到。这个职业化的道路，就是说不是每年招那么多义务兵了，对吧？每年可能义务兵一个连队义务兵就2-3个啊，可能义务兵可能就2个排啊，招了之后2个排啊，
对吧？然后基本上大量的是以士官为主的，对吧？你不，你这个，你当兵不当个五年，你当你是当不明白的，可能有的人当兵当五年，当一期士官他也当不明白，啊，所以说这么一回事，所以说整个部队的氛围完完全全这个经过了这个非常大的这个改变啊，已经不是说很看重说天天去搞那些内务啊，搞那些卫生打扫卫生啊。就弄这些东西，天天迎接什么检查啊，内务好，这个部队才是好啊，这个完全是错误的啊。你一个对吧，你垃圾桶里面不能垃圾，你这个垃圾桶的意义在哪里呢？哦，要垃圾桶里面新买的垃圾桶，领导要过来检查，买新的垃圾桶，对吧？然后这个上面这个套个垃圾袋啊，然后就好像弄的好像是干净整洁的不得了，这有能有意义吗？你领导过来不是应该看训练吗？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是很重要的。俄罗斯总统普京当地时间7日指出，俄中关系与互信水准正处于前所未有的高水平与历史最高点，但各国无需担心俄中深化合作。他全力支持北京关于台湾问题主张。普京暗示，西方国家包括民进党当局正试图挑起乌克兰式的危机，以吸引外部势力进入台海。法新社报道说，川普当选后，俄罗斯8日要求西方就终结乌俄战争展开直接谈判。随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匈牙利向各国领袖发表谈话时强调，为了停止俄国侵略而让步，无论是乌克兰或欧洲都无法接受。那么也就是说，普京已经明确指出了，就是明确在催温中国了。这个民进党啊，在挑起乌克兰式的冲击，对吧？因为你台湾不是每天都喜欢。讲这个今日乌克兰，明日台湾，那普京就按这种方法来讲，对，确实是的，今日是乌克兰，我们他妈揍乌克兰的啊，明天也要让中共他妈来揍你，所以说呢，普京他也知道中国想要什么，他就说，因为美国这边和世界媒体老是在吹逼说，川普上来了，中共就要穿尿不湿了，中国人就要穿尿不湿了，说我们要穿尿不湿了，吓尿了。然后也看得出来川普的这个阵营呢确实是很敌对的，因为他基本上这个阵营里面，他的内阁里面基本上很多都是犹太复国主义分子啊，就这些人，就说白了就是内塔尼亚胡什么嘴脸，他的这个成员里面的内阁就是什么嘴脸，就是这种人，这一票货就这样上去了啊。然后呢，听说还要再重启，就是他的那个时代的对华贸易部长，就是那个 B 叫什么赖斯是吧，就是非常对华非常强硬的那个逼货啊。然后这个美国国务院的这个总理让这个，当然美国没有总理，我们只是说这样代称啊，这个国务院的这个总理让这个胡克啊，对伊朗极度敌对的人去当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得出来他的这个腔调和方向就是使劲的干中国跟伊朗啊。然后朝鲜他想自己跟金正恩直接去谈判，对吧？然后对俄罗斯就是说，我给你弄一个方案啊，这个让乌克兰去让步。但是泽连斯基呢，在匈牙利呢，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绝不让步，就是头皮比较硬啊。然后欧盟也是宣布加大力度支持乌克兰。所以老兵说过了，你今天就是很多他们那些傻蛋老是对川普抱有幻想，但是老兵已经说过了，川普他首先得保证资本家的利益。彼得蒂尔把万斯这个他妈乡巴佬放到他妈比副总统的位置上面去，就像当年卡特啊，对吧，被他们这个布罗金斯基这帮人找到以后放到总统这个位置上面去是一样的，当个傀儡罢了。你在后面你要保证 PayPal 创始人彼得蒂尔他们这一帮可萨犹太的啊，这一帮他妈的利益的。彼得蒂尔也只是一个台前掌柜的，他背后还是啊，他们那个等于说是美国以色列公共事务委员会啊，还是这一帮人啊。说白了，这帮人就是利库德集团的，就是他们的主张就是说，今天我们干中国就像干他妈加沙一样的，给他炸了稀巴烂。所以说中国在什么这两天珠海航展上面，就是因为川普这个当选呢风头盖过了这个珠海的这个航展，但是我们在这个航展上面展现的一个武器，
我们展现了全球最牛逼的反导武器红旗十九。多少年前我就已经说过这个事儿了，但现在它刚刚亮相，我这玩意儿它可以在大气层内外进行啊，进行什么？进行他妈的高超音速导弹的拦截。那你美国没有高超音速导弹拦截，那么你所有的导弹我全部能给你进行拦截。我中国的这些顶级数学家，对吧？和我这些顶级电脑这些量子计算，全都会在他妈的这个作战室里面给你来测算你的这个弹道点的。只要你一发射，我卫星一侦察到，马上就开始进行弹道点的测算，啊，所以说数学玩的好，就是玩到后面就是去玩这个东西去了，玩他妈算这个弹道点，算他妈卫星轨道了，啊，算这些东西的。所以说中国呢，很多人这个大脑是蛮聪明的，对吧？所以说你有这么多聪明的人，你这个国防也是搞得起来的，啊，所以半导体也不用太担心，也是绝对啊。先进制程也会绝对会有，光刻机也绝对会有，啊，大家都要有信心。那么这个胡塞武装呢，就是帮伊朗呢，就是给了这个美国川普一个下马威。这两天呢，又是击落了一架 MQ9 死神无人机，然后又发射高超音速导弹。而且他们发射高超音速导弹是非常神奇的，就这个东西我们认为是很先进、很高档的东西，对吧？你要想弄在我们那个卡车上面去发射。人家胡塞武装直接骑着摩托车，两个人，一个人抱着那个弹头，一个人骑着摩托车到沙漠里面去发射了，就这么牛逼，就骑个破摩托车，啊，因为在中东这种地方，摩托车他妈挺管用的，啊，有的说比他妈汽车还好使，因为这种地方他们交通很混乱，就像我们在阿富汗和伊朗这种地方堵他妈堵的要死，操他妈个逼的，啊，那个车都他妈瞎鸡巴开，啊。非常非常拥堵，非常非常的拥堵，啊，也没也一样的，所以这个地方有的时候骑摩托车比较，就像那个哈马斯他们当时10月7号那一波，骑摩托车直接就干到以色列去，那也不是打个大胜仗，我一定要开那些什么很牛逼的什么 M1 啊，埃布拉姆斯主战坦克啊，被打了稀巴烂啊，什么以色列梅卡瓦坦克被他们火箭筒他们轰的啊，砂锅焖鸡活活把他们给闷死啊，把这蚁虫活活给闷死，是吧？所以说这个胡塞武装他们也很屌，哎，人家就是你川普当选当天直接就一颗高超音速导弹直接就炸到那个以色列特拉维夫那个飞机场，昨天是那个导弹发射高超音速导弹直接炸以色列南部埃拉特的一个什么重要的军事目标，也是被炸毁了，啊，就相当牛逼的，他就是在这个地方就有这个玩意儿，你美国怎么办？人家就是你上来想要对我搞强硬，我他妈的就用这个东西来回应你，对吧？你用什么胡克当国务院总理，对吧 ？OK， 好，没问题啊。我们马上高超音速导弹就干到你以色列去。什么叫吓尿了啊？不带怕的，他妈是啊，这个都不服你的啊，心那么面不改色心不跳啊。你来吧，川普，你放马过来吧。啊，都是这个意思啊。然后普京也是的意思，就是说提醒中国，就川普上台收台湾是一个好时机，不然的话他为什么要提这一嘴子呢？对不对？啊，所以说这些事儿都是我们应该去考虑的，啊，所以老兵也说过，中国现在已经做好了应对，就是你美国，你川普想跟我来搞来硬的，他现在可能换上那个贸易那个部长，就是对华提出25%关税那个逼货，没事儿，你就放马过来吧，啊，咱们就跟你对敲，反正你是来降通胀的还是来干嘛的，对吧？那你要是这样搞的话，你短时间你通胀肯定是会崩的。到美国制造业，哪怕我看了一些台湾人的留言，说什么有的人吹嘘川普回来以后加关税，再工业它跟加关税不是通过加关税你就可以再工业的。美国大家要知道，美国最恶心的是什么？美国最恶心的是工会，美国的工会是很难搞的，就是说很多人不愿意去美国开厂子建公司，就是因为不想接触这些垄断的工会啊，这些工会是相当难搞的，动不动给你搞个罢工，动不动给你他妈逼这个提高价码，动不动为你加工资，啊，你看那个波音为什么现在飞机这么垃圾？就是工会他们不满意工时和这个工资待遇，造飞机他妈瞎鸡巴造，然后你看这个飞机天天一天到晚出逼事儿，对吧？然后他工会还要他妈的逼来告你，来给你偷泄密，你搞得定吗？是这个道理不？你这个就一个工会就让很多企业都不敢去了。谢谢各位支持。